欢迎来到小小娱乐。年初已经预告李栋旭出演韩剧史上第一个男版九尾狐的消息，大家都认为李栋旭的诡异眼神没人比他更适合，再加上多年没接拍电视剧的金范加入，绝对是万众期待。终于在10月7号首播，短短两集已经凭高收视赢了同时段播出的《私生活》及《道道素素啦啦素》。故事讲述李栋旭饰演本来是山神的李贤，为了由赵宝儿饰演的初恋人类那恩可以投胎转世，而降职去到来世入境管理事务所工作，帮手清除在人间的恶鬼，令他再次遇上赵宝儿分饰演转世的制作人南智雅。智雅为了要找回因为车祸失踪的父母而接近李燕，并且从李燕和由金范饰演的弟弟李朗打交的时候知道他们九尾狐真正的身份。李朗就因为哥哥当年为了拿恩而抛弃自己，所以痛恨李燕，成日都想计仔怎样对付哥哥。李燕在阴间冥府度确认了智雅相亲还活着，而令智雅感到安心。之后两人不约而同去到一个岛上边，智雅就为了调查岛上边船员离奇死亡留下头骨的案件，还无意中发现他的父母曾经来过这个岛上边。而李燕当然是为了找男人的踪影，最后遇上袭击的智雅被李燕救了。当李燕用草药替智雅治疗的时候，智雅表现得十分痛苦，膊头上还呈现出火灼的花纹，智雅甚至露出令人觉得恐怖的微笑，之后握住李燕条颈质问他为什么要杀自己。只不过是播了两集，结尾已经这么吊你胃口，你又怎可以不追下去呢？ TVN 逢星期三四晚播出，谨记留意之后令人好奇的剧情发展啊！小小娱乐会不断介绍韩剧给大家，记得订阅和 like and share 啦，拜拜。